你是不是经常在不知不觉中花了很多时间搜索和欣赏黄片？你是不是经常看得欲罢不能？你是不是会刻意隐藏自己的观看记录？没有，绝对没看过。在看之前，你是不是先是兴奋、享受，之后又感到羞耻、内疚？这些行为是不是已经影响了你的学习、工作、人际关系和家庭稳定？之前问过大家最希望断除什么瘾，结果最多人想戒色。好，我们就来解决这个问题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吓唬你，说什么一滴精十滴血，万恶淫为首。我也不会跟你说这行为是罪恶的，会入地狱的，这都是鬼话。至于这些对脑神经的影响，你可能也听说过，大脑前额叶功能会减退，你会有雄体障碍，有延时射精障碍，性唤起会出现问题，对真实性伴侣会失去兴趣，你要有意志力，要坚持，要运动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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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像戒烟一样，所有人都知道吸烟有害健康，但全球仍有10几亿吸烟者，其中还有不少是医生。靠威胁恐吓，靠科普是无法解决问题的。这些你可能都清楚，但最终还是会屈服于虚幻的冲动。就像在国际禁烟日，反而是烟民抽烟最多的一天，因为压力加强了渴望。我当然知道这有害，但那是以后的事，而现在我就需要。至于戒嘛，我想戒的时候就能戒。很多人采用逐步减量的方法，比如要隔多少天才能一次哟亲，1天、2天、3、4天、5天、6天、7、8天，我已经坚持了10天了，加油！这样反而容易期待几天后的放纵，你会认为那是一种享受，然后有一天你又默默开始了，但你不敢承认。如果这些有效，你就不用看这个视频了。但是你很幸运，这是你看的最后一个戒色视频。不管你上瘾几年还是几个月，不管你是每天几次还是偶尔，都同样有效。如果是你的某位朋友上瘾，把视频推荐给他，前提是对方想戒。因为时间关系，视频分上下2集。这套方法没有严重的戒断反应，不需要你用意志力，不需要你用其他的瘾，像烟和酒来代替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永久有效。对黄片和手冲上瘾和抽烟上瘾的流程是一样的，也是欲能念3个方向。这里说的黄片不仅是 AV， 还包括各种擦边视频、文字、图片、印刷品、直播、裸聊和现场表演。先说欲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最开始看的时候，你可能是因为好奇，或者从众，或者冲动，一看好刺激哦，多巴胺大量分泌。不同人喜欢的理由也不太一样，有人认为手冲和高潮才是人生唯一且最重要的事情，黄片是最重要的教育科普，既好玩又实用。喜欢谁就看谁的片子，黄片不会拒绝我。即使已经有了亲密伴侣，和这些男优女优相比，现实太骨感，一言难尽，太无味了。有了这个，我现在就在金字塔顶端。漫漫长夜无心睡眠，寂寞难耐。手冲能解压放松，我就靠它。没有这个，我无法集中注意力。你会认为这样做有好处，而且你很喜欢。再说能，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很容易，不要花多少钱，有的还是免费的，很容易。你不用在大众场合购买，没有尴尬，很隐秘，很容易。没有人会拒绝你，这样更安全，不需要别人配合，不需要社交，想干就干，很容易。最后说念，你会日思夜想你隐秘收藏夹里的后宫佳丽和男宠。人们在看，在讨论，平台一直在推动这方面的内容，那跳动了小红点，点我点我点我，所以你点进去了。点开之后，各种挑逗，各种刺激，欲罢不能。好，这就是对黄片和手冲上瘾的欲能念。戒色也分欲能念3个方向。戒色的欲和上瘾的欲是针锋相对的。
为什么要戒色？因为看黄片和手冲没有任何好处，只能带来无尽的痛苦，这是一个陷阱。听清楚了，不是利少弊多，而是没有任何好处。不，我不同意，这太绝对了，肯定有好处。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有一半成年人都在看呢，而且有一半人认为这样挺好的。我让自己愉悦，又没影响到别人，有啥不对的？香烟和酒精都是明确的一级致癌物，照样有10几亿人在使用。就像抽烟，很多人就是认为身边的人都在抽，凭啥我不能抽？其实没人真喜欢抽烟，但想戒的时候已经上瘾了，所以他们只能骗自己，我想戒的时候随时能戒。一天戒一次吗？你最开始看黄片的时候也是因为好奇从众，他们能看，凭啥我不能看？他们讨论的我可不能不知道。但真有好处吗？你真的喜欢吗？这需要你独立思考。我就找个乐子，放松下嘛，用得着这么上纲上线吗？你会跟你的孩子说，来，这个好玩，多看上这个带劲儿。你心里很清楚，这到底好不好？我觉得挺好，这能发现，能放松解压，连医生都这样说。难道你比医生还专业吗？黄片和手冲不能解压，只能增加压力。上瘾之前，没人需要这些来增加情趣、缓解压力。难道你不看这些，白天就无法集中精力，就无法释放压力，晚上就无法安睡吗？你只是上瘾了。看看嘛，放松下，这个怎么会上瘾？我们来看看为什么会上瘾。黄片会刺激多巴胺分泌，多巴胺会激活大脑的奖励回路，耶，爽，渴望。看着看着，你开始手冲，发泄之后会产生血清素、催产素等神经递质，你又会觉得平静满足，所以你会认为看这些就能带来爽，带来平静安详，能解压，你喜欢这样的感觉。但这样激发的多巴胺在释放之后，多巴胺水平会迅速回落，所以结束之后你会觉得有点空虚。这就是为什么完事之后你又会内疚后悔。当你没做的时候你渴望着，当你做完的时候你希望没做过。多巴胺喜欢新奇，旧的内容已经无法刺激多巴胺了，下次冲动的时候你又必须花更多的时间寻找新的片子、新的幻想对象。持续的高多巴胺慢慢会改变大脑，这改变并不快，所以不会引起你的警觉。因为神经的可塑性，时间一长，你的大脑神经链路会形成一个通路，你每看一次，这条通路就会越来越通畅，而且每次还会使你下一次更容易像过山车一般忽高忽低。慢慢的，每当你有压力时、失望时、沮丧时，大脑想立即摆脱这样的困境，最直接的方法就是看黄片，看刺激的内容。问题是人体都有耐药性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大脑需要更频繁、更大的多巴胺剂量才能满足欲望，这就是脱敏。大脑的愉悦反应会降低，开始萎缩，反应开始迟钝，人变得麻木冷淡。即使和伴侣在一起，你也觉得索然无味，并且口味越来越重，这会促使你寻找更刺激的内容，而这样的内容你之前从来不感兴趣。你的底线在不断降低，偷窥呀、一夜情呀都来了，性取向也变得越来越复杂，甚至跨物种，还会有强迫行为。即使理智上你不想撸了，但还是会继续看，强迫自己继续撸。这会引发内疚、厌恶和尴尬，让你焦虑和恐惧，而焦虑和恐惧又反过来进一步提高多巴胺水平，大脑把这个感觉误解为性唤起，这样就进入了恶性循环，而且你会开始鄙视自己。看黄片手冲感觉的爽，就像毒瘾者犯瘾时上蹿下跳、抓耳挠腮，打了一针，终于舒服了。但你会觉得这是很爽的事情吗？所以
这些不能给你带来真正放松和解压，反而会让你无法放松，增加你的压力。正是这些在摧毁你。你以为是自己选择了看黄片和手冲吗？不，这是个陷阱。你不想掉进去，当你发现时已经在里边了。和抽烟陷阱完全一样，这是有心人有意设计的陷阱。他们想要把你变成瘾君子。中国每年烟草纳税 1.5 万亿，这真是经济支柱。代价呢，是每年死100万人，而且是合法的。如果你想变成炮灰，舍己为人，可以继续抽。你别指望谁来拯救你，或者谁大发慈悲，将来会免你的医药费。我也只能告诉你正确的方法，听不听由你。黄片和手冲也是一样的，他们想要你的金钱、健康和人际关系，甚至你的命。这个陷阱的设计就是要确保你爬不出来。我们看看这个陷阱是如何操纵大家的。黄色和挑逗的内容往往流量都很高，搜索数据后台显示，半夜3更，很多人都在搜索和浏览这些，各平台也乐于推送这些内容，有很多还是免费的。很多平台上各种沟沟坎坎、悠悠深深、薄如蝉翼、似有若无，这还是光明正大的，还有很多更隐秘的，这样才能延长你的使用时间，增加你的使用频率，吸引你快点赞、转发、关注、充电，吸引你快加入星球。有问题我们在这里秘密解决哟，亲。各行各业或隐或显，都来通过性吸引顾客，接着销售电影、音乐、游戏、汽车和房子。主流文化都来灌输英雄终会抱得美人归，香车美女才是目标。人们也会认为性是生活中最重要的东西，你要找到那个完美的伴侣。戒色都什么年代了？他们会嘲笑你的观念太落伍啦，太保守啦，这是放纵的时代，不要压抑自己的欲望嘛。至于医生，吸烟有害健康的这个观念，是科学界花了半个世纪才证明的。在吸烟有害健康成为共识之前，有几十年，有不少医生做烟草广告，宣扬吸烟有益健康。医生们这样宣扬几十年后，在证据确凿的情况下，他们也默默改口了。但即使到现在，明知抽烟的危害，还有很多医生在抽烟。他们是人，不是神，要吃饭的。现在也一样，有些专家和医生宣扬，适当看黄片是无害的，适当手冲是有益健康的，能缓解压力，改善睡眠质量，巴拉巴拉。但这是个陷阱，就像抽了一支烟后，你就会有第二支、第三支。看黄片和手冲比抽烟还容易，还隐秘。随着越来越多的证据和数据支持，将来黄片和手冲的危害性也会越来越清晰。但你现在就要行动起来，你不想成为炮灰。你要知道谁是利益相关者。很多行业正从你看黄片和手冲中得到利益。各大平台的税收就不说了，也不能说。医生们要为上瘾者提供睾酮素，不少小某书的铁粉们都照着网红的照片做美容隆胸。所以现在你要学会质疑这些让你放纵的言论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如果你打了半小时牌还没有发现谁是笨蛋，那你就是。虽然你这么说，这些视频是在教育科普，既好玩又实用。教育科普是吧？你打算什么时候毕业呢？漫漫长夜，无心睡眠，寂寞难耐。看这些会刺激你去寻找更新奇的内容，你会渴望更加刺激、震撼的东西，更加强烈的情感，这会加重你的寂寞难耐，加重你的失眠、焦虑和抑郁。我有社交焦虑，在现实世界中，我很难找到合适的朋友，在虚拟世界中，我才能得到满足。真实情况是，每次看完之后，你会对这个世界感到麻木，因为现实世界无法和片中虚假的超强的刺激相提并论。你会对这个世界失去兴趣，而且你会越来越没有兴趣，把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工作、学习和生活中。虚拟世界替代不了现实世界，替代不了家人和朋友们的情感、关爱
和支持。为什么不重新回到现实世界中呢？出去散散步，出去跑跑，跟朋友们打打球，打打电话，下厨做一些自己喜欢吃的，这些能帮助你放松，重新融入这个现实世界。很多成功戒色的人会告诉你，戒色后他们回归到现实生活中，社交焦虑反而消失了。正是黄片和手冲让人越来越孤立，是这些引发的社交障碍。戒色之后是重新对世界产生兴趣的一种方式，你看得越少就越不无聊。除非看黄片，否则我无法集中注意力。你无法集中注意力，就是因为经常看片和手冲。你通过这些来追求新奇，产生多巴胺，然后你要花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来找更加新奇、更加刺激的东西，这就是你无法集中注意力的原因。食色性也，手冲嘛，很正常的生理需求，没啥大不了的。看黄片和手冲不像吃饭和睡觉，每个人都需要吃饭和睡觉，这是身体正常的需求，也是生存的必要条件。当你吃饱之后，睡足之后，你就有愉悦感。吃饭不会制造饥饿，睡觉不会制造疲劳。看黄片和手冲上瘾的机制，就是在制造压力，制造焦虑，这不是正常的生理需求。这和夫妻性生活不也一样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夫妻的性生活是用来繁衍后代和帮助释放生活压力。夫妻和睦相处，思想上的沟通会自然而然产生多巴胺，也会产生让身心愉悦的催产素等等神经递质。在现实中，这些神经递质产生和消退都比较和缓。日常生活中，正常的夫妻关系产生的多巴胺量就足以释放压力，让他们舒服自信。他们也能处在一段忠诚的关系中，双方会感觉轻松自在。但看黄片和手冲是非常不自然的东西，来势凶猛，黄片数量源源不断，没有限制，而且非常容易获得。大脑产生的多巴胺极度泛滥，这可以让人连续几小时浏览，但无法达到高潮。长期导致的结果就是或者萎了，或者想射却射不出。而且一旦你多看了那些，你会认为像片中角色的表现才是正常的，你会用那样的表现来要求自己，也会要求伴侣。你想追求更高的高潮，这将直接导致一场灾难。你的伴侣不再有吸引力，你对自己也没有自信，这也是很多婚姻成为坟墓的原因。他们会怎么办呢？自己去看黄片解决问题，和伴侣在一起时幻想的那些情境，但过了段时间，这种新鲜感消失了，他们在现实生活中即使面对伴侣也没有任何欲望。在不正常的两性关系中，像一些性瘾患者，他们完事之后会立刻想要离开对方，离得远远的。多巴胺处于低谷时，他们彼此心生厌恶，更谈不上什么忠诚和信任。这样的行为会让彼此的压力更大，更无聊。所以你需要黄片和手冲吗？不，你当然不需要。你需要戒色。你想什么时候戒呢？明天？明年？别自欺欺人了，这个陷阱会让你终身受困。如果你觉得焦虑不安，你可能觉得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你放心，我不会逼着你戒掉，更不会从屏幕里伸出剪子，咔嚓，除非你自己决定。什么时候戒掉，你说了算。记住，戒掉这个，你没有什么可失去的。你又能失去什么呢？如果你想继续，你的处境不会比现在更糟。当然，如果你决定戒掉，你能得到很多很多。就像《肖申克的救赎》中的安迪，从监狱逃脱后，终获自由。这就是戒色的欲。好，今天先到这里。感恩老师，感恩作为阿罗汉，感恩大家花时间听法思维。愿大家能去除种种瘾，真正得到自由。有问题到星球和有问必答。欢迎大家关注公号你好阿涵，只跟你说不忽悠，可实践的正念冥想，可以解忧，我有阿涵。欢迎点亮转发关注充电，欢迎加入频道会员，把视频传播给更多的人，愿让你平安吉祥，一切顺利，谢谢。